有的家长他们想要判一个孩子判得好辛苦哦。现在台湾出现了首位三动宝宝，所谓的三动宝宝呢，就是利用冻精、冻卵还有冻胚胎，这个透过这三动过程产下的宝宝，就有一名48岁的上海妈妈，她因为部分子宫切除，而且进入到更年期，所以决定要来到台湾新竹来借卵，高风险的手术也终于成功了。这位妈妈在春节前夕顺利生下了三栋宝宝，也让这一对夫妻一圆做爸妈的心愿。照片里的女宝宝躺在妈妈怀里，十分安详。她的妈妈来自上海，终于完成48年来一个大大的心愿，特地写卡片给捐卵者，表达满满感谢，也感谢这个宝宝让台湾破了纪录，成为第一位三栋宝宝。他们那时候知道的时候非常的开心，然后其实第二个感觉就是他们情绪还蛮激动的。卵子跟胚胎要三动，想不到有这么难。比如说像精子在经过冷冻，它的活动力会下降，所以它可能会在解冻后损失了一些精虫。那同样的，不管是卵子或者是胚胎，它也是会有耗损的风险。因为林太太曾切除部分子宫颈，加上她和先生前半生都在为事业打拼，进入更年期已经没有卵子，现在想要有个小孩，才决定来台湾借卵。幸好手术跟冷冻生殖技术越来越先进，让他们一圆父母梦。很多人想当高龄爸妈，可能再也不是梦。记者庄明宪，新竹报道。